条月，谁当先锋扫除魔障？大帅，我刘庆愿担先锋之责，领兵开赴疆场。大帅，若论先锋之职，应该由我招廷贵担当，最为理想。招廷贵，你有勇无谋，点及得我刘庆相传智勇，武艺高强？呸！口出大言，真混账啊！欺人太甚，我称啊强啊！廷贵早年为父啊将，曾随先锋走沙场，熟悉路途明方向，身经百战起沉上，当能升任先行官。引路大军临阵上，此去西辽千万里，重重荆棘路啊遥长。我有直云耙，可以飞天，探测地形，易如反掌啊！两位贤弟何须争执？萧廷贵其实驾轻就熟，先锋一职就由他执掌。刘兄，你有直云拍可以飞翔天际，你就担任天空侦察，有你沿途照应，打个水远山长。孙同僚，你留守关中待着兵符，其余众将随本帅出师，扬威马上。孟定光，你即使后营统领押解军粮。大帅，阿威提由教场后面出发。好啊好啊！迪迦旗号再飘扬，昔日战袍重披上，挥过杀敌青红。誓师出发莫言辞，消灭番路行力量。问路问得咁牛精啊！呢次仲唔捻化你？Thank you.
记在功劳簿上。赵信福果然玉的元帅，我善善国连向天朝进贡，何尝有侵犯贵邦呢？吓、啊！棋牌乖，为大使分赏退下，可为之贵。你咩？赵信福，本帅命你讨伐西辽，何以你向善善国妄动干戈，如此胡涂混账？大帅，我将行到三岔路口，不识路途，听咗朝夫指引之后，我走善善恶魔。哎，你真一心干怎样担当？错走路途，妄动兵怒，内心有错。哎呀呀！望许我将功作罪，以后再不敢呢荒唐啊！萧廷贵睡大屿山，军法难饶，英明丧。人嚟退下取阵。哎呀，饶命啊！哎呀，睇下大帅肯收性命。是因法外我无意作偏方，一令佢丧我心不安，佢性格丧来者有命莽撞，走错善善恶望，真定无心干。不过先斩大将，恐于君不利啵，恳求轻判罪，稍作情佳面令状。阿大帅，萧廷贵为人昂直啊，而且追随日久，将他小情大戒，免佢一死啊！黑夫，本帅念在中菩萨为你求情，死罪免了，活罪难饶，因为将佢重责四十军棍，夹佢先锋职位。谢大帅不斩之恩。Thank you.
何日出师，将宋军抵挡呢？父王，有道救兵如救火，待臣儿立刻召集女兵，决定明日誓师出发，与敌军比过高强。祝王儿旗开得胜。谢父王。启禀大帅，见殿下襄阳公主率领女兵关前马战。吓、啊！襄阳公主关前马战。哎呀，宋文公主佢武艺超群，要识我哋男儿好汉。大帅，何必仗他人之气？萧廷圭愿出关迎敌，不可活捉襄阳。襄阳武艺非凡，恐怕你失威于阵上，有辱我哋天朝声望啊！大帅，末将愿同张忠、李显、谢玉三位兄弟随同压阵，哪怕尖尖弱的能敌我哋七尺卧槽。啊！你总压得我。啊上前休老望，公主又能来相贺命，本帅亦请特向公主嚟请安。你查征西大元帅狄青，狄青想我善善国素与宋邦和好，为何你忽然妄动兵戎夺班斩将？请公主息怒。因先锋萧廷贵错走路径，误犯贵国，抱歉非常。混账！你不知死，太悲伤，今回要你命遭殃，命遭殃。劝公主识刀枪，休持成剑把人伤，把人伤。Thank you.
得唔得你啊？图咩练武啊？边噶你都练咩功夫啊？我哋做咗俘虏啊！咁就衰咧。战败为仇时痛心，性命难保恐丧生，泪痕老掉粗心，金梅磨上身。家国鬼切莫怀呀，怨咩恨？你纵不出令人实觉可愤，走错路径连女人。惨儿女啊，埋大罪做监啊禁，打错逆国定罪人。果然啊，路也行，曾向朝华夫谈咩问？点知佢骗啊人啊乱啊咁咩份？咁快贫似真咩担咩心？怎么能获脱身？大哥，大哥，众兄弟，我哋错走善善国，被襄阳公主所困，进退都不能，你哋有何良谋解除完呢个厄运呢？系咯，大哥，我哋被俘张达一月，公主佢既不审讯，又唔将我哋释放，到底系乜嘢嘅居心呢？系咯，佢而且冇难为我哋。仲当我哋上宾招呼添，真令我难明底蕴啊！系咯，佢将我哋软禁于刑宾馆内，但系不加锁缚，餐餐更享以珍馐百味，真令我满腹疑云。系，使乜咁大诗意啊？有咁好地方住，有咁多嘢食，成世做俘虏都唔紧要，使乜咁心惊胆震啊？你仲好过你呢个黑炭头料啊！一日都是你误事，你搞到我哋而家一身筋啦。喂，好啦，唔好开口及俗你噶嘛，罚掉我噶，仲话系你，都唔系你，我都算下，成日睇咩嘢，你犀利，你算点啫？拜托。两日你好似满怀心事咁，到底咩缘故啫？美莲，你时时都话你系聪明伶俐、善解人意嘅，难道哀家嘅心事你都唔知咩？最好就唔知道，你梗系为着同狄青嗰头婚事咧。咁你仲专登攞景？
系咧，美莲啊，你估狄青佢而家仲有冇咁屈强呢？公主，狄青未老，那有心，长日自知已弱困，每个亦嘅莫无念，一得的嘅怀受恨，我一定与。美莲，点解你咁有把握呢？当然啦，狄青俾我哋软禁咗咁耐，一定系壮志先寻噶啦。咁又喺无家室观念呢？哦，咁阿美莲，你去迎宾馆请佢嚟坐下，等我一家试探下佢咧。哦，奴婢遵命。是否愿归降我国呢？父王，狄青不识抬举，佢系宁死都不降。嘿，狄青确骄横，良心全不问，无故相侵，诚可恨。夺关斩将太凌人，失手被擒应命运。倘若是舍其一死，何以对殉国嘅？嘅忠魂啊，内侍臣将狄青斩首五门，明正典刑，轻忠分啊！啊，咪住，父王，狄青虽然死不足惜，
过。不过乜嘢事呢，王姨？慢慢之杀佢都唔迟啊。狄青横掂都难逃一死，不如将佢早日处斩，免至为祸将来啊！将他押出处斩。刀下留人。参见师尊。参见圣母。免礼。大王，徒儿红鸾升了洞，与阿狄青有姻缘之分，凭道特下凡撮客，望阿大王你无违天意，凭道去也。奉送。奉送。将狄青释放。谢大王。狄青，孤家遵从骊山圣母之言，将你招为驸马，望无违天意，择吉成婚啦。大王，想狄青错走弊邦，已获罪深重，倘若再招亲异国，诚恐更添罪孽，望求大王释放我回国，婚姻殊难如命啊。狄青，难道堂堂公主配你唔起啩？你若不答允成婚，将永无返中原之日。将狄青押往迎宾馆软禁。王姨，你又何必伤心呢？不过为人耿直，不愿在人前低头，以后定必会应允的。是咯，阿王姨，狄青返回迎宾馆三思之后，他自然会屈服的啦。阿王爷，你休息一下先罢啦。臣儿遵命。公主，狄元帅一定会回心转意的，你不用那么忧心的。开呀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真心我见过，真心的，真的，你哦，大哥啊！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公主召见系咪有好消息啊？公主同埋善善王，佢话招我做驸马喎。嘿，咁咪求之不得啦，大哥。哦，咁大哥你点啊？我点会应承啊？当然拒绝咧。大哥，咁你就未免太过失察啦。点解失察？诶，唔通咁样就会答应啦咩？当然啦，一于应承啊，怕乜制啊？就要公主啊见阿夫啊妻，温咧柔华香蕾，嫁得痴爷咪，父啊马尊荣，有权有啊势噃，我哋自咧柔华恢复，更敢光诶辉。是也机脱逃，方为上牙计啊！有话益无损，又何乐不诶为呀？啊啊！系喎，大哥，老招讲得啱喎。系咯，我都赞成大哥照你嘅计划去做啦。冇错啦，若果大哥得成驸马，唔使讲，一定先恢复我哋嘅自由啊！嗰阵我哋乘机脱身，再去攻打西辽，将功赎罪，咁你话几好呢？混账！我狄青光明磊落，点都唔会答应呢头婚事嘅。阿大哥，公主咁靓，你都唔中意，唔敢我睇下谂，我承受啊嗱。你啊想啦，你咩好啊你？贪你靓啊！混账！狄某心平，婚作礼，岂容变贱妄思维？背主求荣，贪富贵，弃亲不顾，为色嘅迷，不孝不忠，孰可愧？无情无义。
为朝中奸当若之情，贪恨罪名难脱洗呀。你哋系咪想吓我狄青？你不忠不孝，不仁不义。大哥有福同愿享，欲想回国都不消提。之后以域永基仇，真正令人心苦泪。虽虽停贵大错路，有艰难反恨长败。今年公子望痴心，欲与大哥举成伉俪。你哋无怀衰就多怨叹，听我老招就有话滞。我有良谋可以撮红丝，担保大哥不能再退位。喂，你有咩咁把握？天机帮嘅善郎，逐个讲俾你听。喂，你哋做乜嘢？想夹鬼逃走啊？唔系唔系唔系，系咁做乜嘢？咁你使乜计较啫？系哦，咁就应该要做添啦。好啦，既然你哋几位咁帮忙，咁请你哋转支狄元帅话哀家十五支狄，请你哋各位在御花园赏花欢聚咁咧。少少欢聚，请。什么讲？唔系当我一头鼻涕咁样。你哋喺度虚巴嘈闭咩事？哦，阿大哥，方才我哋接到阿公主通知，请阿大哥同埋我哋十五支席御园设宴赏花，有得饮有得食，你话我哋欢喜唔欢喜啊？我哋身为俘虏，仲有咩颜面去赴宴啊？唔系咁讲啦，大哥，光交礼节，岂容批？日间相邀，无推诿。主人情重，意难违。此宴如愿，欣赏花。大哥何苦太执迷，且将烦恼抛开，坐对明阿花常香礼。系咯，先先王当我哋贵宾一样，冇当我哋俘虏看待啊嘛。系咯。你唔去，人家仲笑你添。一去啦，大哥，你唔去，我哋都去啦。好啦，既然你哋个个咁赞成去赴宴嘅，我就同埋你哋一齐去啦。四弟，想我哋离开中原咁耐，隔绝消息，想叫你听日加职云客回帮探听下消息，顺向家母安慰，免至个老人家以泪圆望啊。小弟遵命。
我追到面江淮，夜半醒来探富贵，吹奏欠金马箱，几人难却意。公主你巧龙情，是当永留。无夫酒量浅薄，多饮就会醉噶啦。唔会嘅，狄元帅，大人有大量啊嘛，你饮深啲啦。呢一杯算系奴婢专程敬你嘅。啊，咁多谢美莲姐。狄元帅，呢杯系哀卡敬你嘅，饮成佢。谢公主，我真系真系醉啦！各位将军，狄帅已经饮醉啦，唔该你哋帮手扶佢入寝宫啦。好啊，好啊。
点解会喺呢一度咧？公主，你喊咩呀？我唔知，你问你自己啊。问我自己？我饮醉咗酒，真系乜嘢都唔知嘅。我系咪开醉咗你呀？系点啦？该死啦！我太混账，时局残鬼，点欲你还不为金礼？走野祸，害人越大亏，只因最后抱恨长计。我唔同你讲咁多，你而家点样安置我？公主，我真系唔系想咁做嘅咧。咁你而家想抵赖咯噃？唔系，我而家都六神无主咧，你叫我点做至啱啊？我唔理你咁多。我一定话俾父王知，我话俾父王知。哎，哦，阿王爷，半夜三更，点解你会响处喊噶？我唔知道啊，你问佢啦。咩事啊？咦，阿狄元勇，三更半夜，你都会响呢处嘅咧？大王，因为我酒后糊涂，乱闯入公主香闺。无意将公主冒犯，请大王恕罪。吓、啊，乜你做出件咁嘅事？王爷，你是否被他所俘？不怕对父王讲明一切？父王，佢借醉走入宫内，将臣儿调戏，臣儿无从走避，竟然遭其侮辱，苦担提。好胆！狄青。枉你身为主帅，竟然借罪行凶，你真系可算得狼心狗肺。狄元勇，我系嫁紧德恩女，而家佢嘅终身幸福都俾你破坏啦，你要负责搞掂呢个问题啊！请大王娘娘息怒，我哋狄大哥饮醉酒只有咁糊涂嘅啫，并非心存不轨嘅。系咯，大哥，不如将错就错啦，而家你唔错都经已错咗。若果宣扬书又有伤名誉，而家就咁与公主结为夫妻吧，中不能够无情无义，否则半世英名。系咯，大哥，你应该要同公主结合，唔使受天下人所鄙视你，而责你啊，此乱中气立心亏啊！大王，我狄青系顶天立地，并不是无义之徒，而铸成大错，我最悔都莫及。若不弃御用。愿与公主共成伉俪。咁啊，呢件事孤王都不能做主啊！你唯有自己向公睇过佢肯唔肯与你相宿相妻啦。公主，狄青太糊涂，问心成有愧，相期多树幼，恨事莫重提。从今相爱永相连，一夜夫妻情未废，但得谁怜不加罪，愿同白首赴未迟。温泉始终芳心少安慰，此生既已为君友，生生死死不相违，若论婚姻大事情，应向父王问一句。你哋两人既相爱，孤王当然冇问题啦，一于许你作东厂，择日保行殿晏礼啊！你快啲，够快就谢恶王，已成亲戚嘅优佳弟。参见恶王，恶母。好言世。好恶王。好言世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朝将无言。
来劝你言，内心痛啊这怨，共促大恨言，正义被残，红心总不那温柔乡里未甘，只薄情意如何啊？大哥，彭国长将我哋错走国邦嘅罪名奏明主上，主上已经将阿伯母收禁天牢，后阿大哥你回朝一同定罪啊！咁我真系不孝咯，心内似油煎，苦衷难伸言，误犯邻邦遭责遣，引交慈母。受牵连，铸成大错恨无穷，更恐罪名那些面。大哥，事到如今无可怨，应谋对策莫悲酸。我哋何不逃走犯京师，仍救伯母出牢为上书。四弟，我哋一错不能再错，应该早啲设法离开善善国，攻打西辽，希望将功赎罪就系办法噶。咁样就容易啦，大哥。我哋揾一日借以话游山玩水，乘机逃走咪得咯。连善国的地形我哋又唔熟悉，而且我上阵嘅宝马金刀又俾阿公主暗中收藏起，我哋万不能空手而走噶。又系噃，唔啱咁啊，大哥。你一方面炸地阿公主，游山打猎，打探我哋逃走嘅路径；我一方面呢？就探听金刀宝马藏喺边处，若果一有机会，我就盗回国物，立即潜逃咪得啦。咁都好，吩咐众手足啫。知道。启奏大王，中原民得听招亲我邦，现在佢全国兴师问罪，大王定夺。吓，咁啊？好，呢件事由狄青而起。应由狄青解决，全命狄青领兵出关迎战，领命。狄青，我为你身为子孙，竟然投靠义波，自己也自搏回朝，尚有生机一线啊！万定王，上献良臣侄儿妻，现实达主儿事，红考放心，我们收。春天拜送君，得胜实偶然。
不像以前。咁就系嘅，所谓拳不离手，如果久不练习，咁就一定会生疏噶啦。系咧，公主，我哋大家都唔练咗武功咁耐啦，不如听日一齐同你去郊外，一来舒畅身心，二来我哋练翻下啲功嘛，你话好唔好咧？驸马爷喜欢，我一定赞成嘅。公主，我哋饮杯胜嘅。驸马请。请。你过奖啫，公主，前边小路通出去边处嘅咧？哦，呢条小路系嘛，就是、通出关外嘅要道嚟嘅。哦，出关嘅要道嚟啊？系，点解你哋唔派兵驻守咧？哦，因为呢条小路僻静崎岖，外人绝少知道，所以就不需防守啫。哦，咁嘅。公主，时候不早啦，为免你哋父王挂念，不如我哋回宫咧。好啊，日来打道回宫。众兄弟，今日我同公主西山打猎，我经已搭下五个地形啦。我知道哪一条是出关的路径了。嘿，这样就啱晒了。小弟已经探得宝马养于御曹，宝刀藏于宝库，只要大哥你传令，立即可以偷盗出皇城啊。大哥，不如你几时逃奔，请你快些颁发命令啊。大哥，事不宜迟，应该早些发动，否则耽搁日久有误行程啊。哎呀，不能，因为公主机智过人，你知道四处守卫深严，如非运用良谋啊，怕之犯难出此境啊。我老超有一条计策，明日就大哥生辰啦，我哋可以借贺寿为名入宫饮宴，乘机换罪公子连夜逃走，包管安宁。啊，平贵，你此计甚善，决定依计而行，明晚举事。你饮醉啦？我未醉。不如我扶你翻入去唞下吧。嗯，我唔瞓住，我要再同你饮过。今日夜阑我饮尽，且待二日再倾相饮。不英雄走落下网影。驸马爷，今日是你的寿辰，我好应该同你饮一杯的嘛。别客气了。快点拎走
都话你饮醉啦，不如我扶你埋去休息啊吧。快啲預備啲新茶俾公主飲啦！啊，知道。公主啊，俾杯茶你，同你飲杯添啊啦，真係醉咗咯噃。搞掂啦，佢哋咧？佢哋都齐晒噶啦，阿刘兄去到宝马金都啊，你叫埋佢哋嚟啊！你快啲吓，公主，国事为重，恕我不辞而行，请你多多原谅，我哋后会有期嘅。大哥。都齐啱啦，我哋问嗰边走，饮饱食醉咯，瞓觉好过啦，瞓觉啊，咁我先啦，我哋先记得。驸马爷，湿扑铺好啦，后公主咧，可恨冤家私诡计，直言驸马出皇城，立即召集梁士军，四处追寻，望我方呢。与万定国会合，我在此等候刘庆刀马到来，然后一齐征西。我恐你破。
听，征伐西辽众责，一身英，不料误走贵邦，挨分拼啊，接把行程耽搁，使我日夕不宁。倘不早日兴师，原任命啊，接把朝廷责罚，我罪非轻。你为国抛妻。英雄本那性，只怕我痴心徒望燕归情。公主，你放心啦，我狄青玉一奏我旋归，定得百两来迎，与公主同心共正嘅。是否可怜无定河边骨，又怕痴心归燕父？从此长叹孤清。驸马爷，入读兵凶之危，你又何日抛弃娇妻往沙场辞聘？为臣子者，只因为国效力，纵然沙场战死，我死亦光荣啊！驸马爷，咁你错啦。驸马爷，你在我们国内食不尽百味珍馐，穿不尽绫罗绸缎，所谓一夫百乐，你又何必冒险上阵交锋呢？公主，男儿身许国，难再恋诗情，今日苏武困湖泊，牧羊不用命，尚有杨家八父子，他为国牺牲永留名。那苏武白头发，父母归国妻别情，杨门往中年，不见返故春姑娘。光荣护驾薄虚名，料尽功错。说不清，难认命啊！摆佢喽！公主，你又何必咁痴心呢？驸马爷。我望
次我哋能够前往征西，全仗公主帮忙，我哋应该向佢衷心致敬啊！不枉公主二座，永记龙情。各位将军太礼重啦，恭祝你哋此去征西，早日就海归来。更希望你保护驸马安危，哀家便深深感命。公主，你放心，我哋追随大帅，出生入死，自当忠心维护，你不用担惊。万年帝，粮草兵马是否到齐？可曾集中候命啊？启禀大帅，粮草兵马早经齐备，等候发令登程。好，本帅改派刘庆为先锋，其余众将各率所部随军效命。好，你们先出营外等候，为本帅与公主略为话，然后拔队起程。在的，哀家无以为证，愿敬上薄酒一杯，以壮行色。公主，你太客气啦。
三不候令出发。请公主一同出营。公主保重。驸马爷保重。骑马归，全令登程，马上登程。兵将树圈，牛粮草都已将完，孤城被困咸从围，救援全无心力乱啊！不如向前线班车救兵，请公主前来助战。啊，系啊，好嘢！中将尚有何高见？不怕对本帅直言呢？末将等个个相信都赞成，望大帅立即归降去善事。好，待本帅把狼毫挥动，带上公主庄田，留言帝与贵家的魂魄前去善善国波，请公主带兵到来救我军子。总兵一波，全令把四门紧守，按有援兵赶至，随敌将周旋。Oh.
得顶咧，将来一定有你阿姐咁叻啦。我阿姐？边个系我阿姐啊？系咯，点解我都未曾见过嘅？话俾你哋听咧，你阿爹就系大宋元帅狄青啦嘛。原来我阿姐好大宋噶，梗系顶啦，佢有名大宋元帅啦。你方唔系佢下一啖饭夹九转宋咩？唔系宋朝嗰个宋啊嘛。你阿爹而家带兵去平伐西辽，打胜仗就翻嚟见你两个噶啦。我都未见过阿爹嘅，你快啲带我去西辽揾阿爹啦，系咯，带佢去啦，妈。你两兄弟点知你阿爹喺西辽啊？公主，奴婢一时大意，顺口讲咗出嚟啫。乖仔，你哋咁细个，又点去得咁远路啊？乖乖地俾啲心机学武艺，等到你哋大个，你去啦。好乖嘅，阿美莲啊，吓，凑佢哋去瞓先啦。好乖嘅，夜啦，翻去瞓先你。好乖嘅，好乖，乖吓。将大信到来，请公主一看。啊、有劳将军。公主，所谓救兵如救火，请你立即发兵，免使阿大哥终日悬念啊！好，刘将军，今夕请你参居宾馆，明日一同揭见父王，请旨发兵。相信父王一定会准奏的。谢公主。西辽与我一向互不侵犯，岂而援助宋师，致辽祸变？况且狄青对你父亲薄幸，你仲何必对佢哀怜呢？父王，上天命人虽命孝廉，万里送夫妻。十载分离经苦透，何恨一
王。我问女儿一片痴心，下次发兵解救狄青出险啦。好啦好啦，准你轻施前往，但盼早日回处。谢父王。比武只分高下，不论尊卑，要我相让啊，万万不能。美玲姐，你就话我啦，唔系我唔可以去到西辽揾阿爹噶啦。Thank you.